我是 Bonnie，今天呢 ，Bonnie 要来玩知遇果汁。这样，大家可以看到它上面有四个图案，有小熊的啊，然后一般的甜甜圈、草莓甜甜圈跟巧克力甜甜圈。大家可以看到它后面呢有流程跟步骤。不过呢，因为都是英文，所以呢，邦尼只能看了图片，然后一边照做。这是邦尼呢第一次玩知遇果汁，所以呢不知道做出来会怎么样。希望我们可以大成功。好啦，那我们现在把它拆开吧。我们先看一下里面有哪些东西。哦，拿出来了，好开心哦！第一次玩知遇果汁的感觉，果然很兴奋，超可爱的。它上面还有不知道什么的 logo， 长得像小鸡哦。超可爱的，还有爸爸妈妈、弟弟跟妹妹。嘟嘟嘟嘟嘟，其实东西比我想象的还要来得少哎，我还以为会很多东西呢，但是目前看起来，这个应该是用来就是调配那些料的工具。我们应该就是只要需要用这几包，就能做出我们上面的甜甜圈了。我真的非常期待，到底是怎么做出来的小惨餐？好可爱哦！这是甜甜圈上面的那些配料，这包是什么？哦，闻不到味道，好像也是，当然没有味道咯。这个袋子好像是要让我们就是剪一个角，然后我们可以用挤的，这样吗？应该是哦。它上面这里有很贴心的图示，告诉我们说要切这个角。我们把两包的东西分开放，我怕我会把它搞混。第二包的话是这三包，这三包是第一包的东西。那我们来照着上面的流程来做吧。首先第一步，看不懂，是叫我加一点水吗？哦，看懂了，它的第一步呢是叫我们先加一点水在里面。黄色这一包是白色的甜甜圈，然后把它倒进去，再把它搓成一个一个的圆形。它总共有两个模型，一个是做成就是一般圆圈圈的甜甜圈，跟一个圆的甜甜圈。好，大家稍等一下，我装点水来。我回来啦，装了一杯水应该够了吧，这是真的可以喝的水了，因为这甜甜圈我们等一下会吃下去，所以呢一定要就是用可以喝的水。我们要先把它倒在第一格这个圆圆的里面，真的是这样吗？我倒咯，因为邦尼真的完全没有去看过其他人做过，所以我真的不知道是怎么做，我只能凭着上面的图示一步一步的跟我讲。水倒入内，好吧，相信你哦。不知道这些水不是太多哎，然后把这一包粉倒下去，可以的，我可以的，我行的，好香哦！而且这个粉是白的哎，它完全没有像一般甜圈，就这种颜色啊，黄色，它是白色的，它是怎么变成黄色的、啊？真的是安尼吗？我有当瓜无相信哦，我要全部倒完吗？哎呦！倒太多了啦，不小心倒太多了。我们先啊，有有有，给大家看，它慢慢变黄色的了。我先把它拌好哦，可能它那个比例要抓对，不然它现在其实有点咯咯的哦。好有趣哦，真的，它开始变成那个甜甜圈那个，有没有？好好玩哦，有一种像是以前国小国中在做那劳作的感觉，有一种重回十三岁的感觉。那是要怎么样？接下来呢？把它搓成圆形，确定吗？搓成圆形？在跟我开玩笑啊！这模型都这么小，你肯定要搓成圆形。我决定，我直接把它就是放到那个里面去。我就把我做出来的这些料全部放进这个模型里面。太夸张了，它居然已经在有点在固定了，还没用好，在固定什么啦？等一下，太快了啦！烤面包也是需要时间的，好不好？你怎么可能这么快？那大家以后想吃 Mr. Donut 呢？就在这里，等一下如果它硬掉的话，我们再加点水，它应该会再变回哥哥的状态吧，我猜的了。不，我希望我能成功做出四个，不要失败啊，不要伤我的心，然后再做一个另一个，可能要再倒一些粉，刚刚那有点不够。 OK， 我觉得刚刚是因为我水加太少了，我刚刚水加太少了。哦，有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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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当我们搅拌完成之后，一样像这个图案，把它放入这里面。我总会有一种月兔捣药的感觉。哦，差不多咯，不然又要硬掉咯。这堆傲娇的甜甜圈进去，这样好笑。这样到时候出来之后，底部会是平的，然后上面会是圆的。
只要让我做出来有甜甜圈的感觉，我都觉得算可以了啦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再等它就是凝固的这段期间，我们再做它上面的配料，非常的完美哦。噔噔，已经把它塞进去花的形状跟圆圈圈的形状。凝固的这段期间呢，我们就先来做它上面另外一个步骤，是在做配料的步骤，巧克力酱跟粉红色酱，然后撒上他附的这一包糖粉。我相信这个呢应该是草莓酱，应该是要倒入小方格里。哦，我现在才看懂，原来它是要我剪开的啦，它是要这样子，它要把它用剪刀然后把它这边剪掉，这样一杯是它的那个比例，要好好看说明书啊。可恶，我就是太相信自己了，就跟人家说帮你迷路的时候千万不要相信自己啊，肯定会迷路的更深的那种道理一样。好，这边是我们的凝固区、配料区、酱料区。OK， 我们现在把我们呆呆剪一个角，真的假的？他叫我那个角要剪到一公分那么高哎、欸，我不要那么多，我要这样就好了。哦，这样好像也太大了，怎么办？算了，应该行吧。这个袋呢是用来挤那个巧克力的，这样挤。那我们继续吧，刚刚的草莓粉。一杯水的量，一杯水就够了吗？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一杯水耶，草莓酱出来吧，草莓酱哦，真的有了哦，草莓酱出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越搓越搓，草莓酱就出来了，而且好香哦，整个草莓的那个酱的香味都出来了，感觉这东西应该很甜。我说认真的，感觉这东西应该会很甜，因为它闻起来都是那个草莓的那个调味粉啊，跟糖粉。再来就把草莓那些搅拌开来就行了。那么草莓搅拌开来就像这样咯咯的一体，再来应该就是把它装进那个袋子里就行了。装进来了，好像什么不明物体哦，幸好不是白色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已经凝固了没，为什么我总拿不出来的感觉，我现在也有点破坏这个模型哎。温柔对待啊，啊破了，破掉了，好烂哦，好烂哦，宇宙烂哎。噠噠，还好这里有之前帮你买的盘子，我们把做好的产品放在这个盘子上。哦，其实还好哎，拿起来就变这样，掉了，辛辛苦苦做的，噠噠，做起来就像这样子，好可爱哦。其实还行啊，一盒甜甜圈做出来了，怎么这么困难啊？再来要撒上糖粉嘛。我们的甜甜圈一号完成。水洒出来了，多灾多难，算还好是在桌上。那我们就一样啊，巧克力粉是一样的，就是倒入水，然后再把它们混合起来，差不多这样子就可以就是加入我们的模型里面了。哎呀，这次很顺利耶，超快就已经快填完了。我对这一次巧克力的很有自信，等一下拿出来一定会非常好看。巧克力的酱的话是白色的，开始制作我们的白酱。这次我想多加一点水，因为刚刚的酱其实有点，我觉得有点太稠了啦，我加了大概两杯。哎，有了，这个抹吉酱有看到？太扯了，原味都还没好，巧克力已经可以上菜了。噔噔，巧克力的制作完成。那我们现在再来帮巧克力加白酱，我直接让它，有没有？还是太稠啦。这个是脆片，这个白色的要加这个脆片。噔噔，当然有看到它现在的状态是。还是格格的，没有完全凝固。所以现在呢，最后一个我们就是要再做一个圆的巧克力。这一次做了很多那个面包，巧克力面包出炉咯，很快我们的最后一个甜甜圈就可以做出来了。我这次把熊熊的甜甜圈最后一个圆圆的塞得很满，这个做出来应该很漂亮。这个等它凝固一下。最后一个这个甜甜刚做出来的这个圆的这个，它是要用巧克力酱搅拌搅拌，我们的巧克力酱要出来咯。这颜色好像以前吃的那个阿华田哦，它应该就是阿华田的那个酱吧，真的是阿华田，好好吃哦，
没想到食玩也这么好吃哎！我一直以为这些就是粉类做出来的东西应该是还好。那我们最后呢，一样就把我们的巧克力酱淋到这个上面。哦，啊，滴到其他东西了。但是这里的蒜啊，沾到了，好吃。好，不要毁了我的作品，用把它吃掉代替一切。好，行，巧克力酱也淋好了。好吃哦，我已经擦了那个糖粉。好甜，好好吃，好幸福哦！我本来想摸我的脸，可是发现我的手好脏。巧克力的呢，一样要淋上这个糖粉。我们巧克力刚刚最后做出来的面包干掉咯。讲讲，这个真的很完美，而且很厚实。我刚刚有预留一点，就是黄色的那个面包，要拿来做熊熊上面的鼻子。可是耳朵还需要巧克力耶啊！耳朵的巧克力有了。果然刚刚多做是好事，然后他的鼻子是用巧克力酱去弄的。大家有看我们最后做了一个是很像米奇的熊熊啊，那我们现在帮他把眼睛跟他的鼻子画出来。好啦，那接下来再画上腮红就完成咯。腮红你干嘛？腮红不要闹。好啦，我们今天的甜甜圈就大功告成啦。大家还满意吗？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甜甜圈就大功告成啦，不知道大家还满不满意。这是邦尼呢第一次做治愈果子，希望大家喜欢。那我们就要进入最后的阶段咯，邦尼呢要来把这四只全部吃掉，一口吃一个。我们现在吃草莓花圈甜甜圈。甜的好恶心哦，太甜了啦，刚吃一点点还好，现在整个吃下去都太甜了。巧克力的也好甜，脆片白酱甜甜圈，这个还不错，巧克力的不会太甜。最后就是我们的熊熊了，熊熊拜拜。他的耳朵掉了，最后巧克力的还可以接受，勉强巧克力的不会太甜，然后加上一些些刚刚很甜的东西就变成有点综合，就还不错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的实况的车差不多先到这边，如果大家有兴趣呢，也可以去玩看这一款甜甜圈的治愈果子，是真的还不错啦，只是吃的话呢就是就不要吃太多，因为太甜了。好啦，如果喜欢邦尼这次的实况呢，请订阅邦尼的频道，如果喜欢的话也可以分享让更多人知道邦尼的影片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